我们家的冰箱永远被贴得满满的，那些总是记不住的待办事项都会被我们贴在冰箱上。因为我和妈妈都很健忘，所以在我们家，冰箱就像一本巨型备忘录。啊，好像真的坏掉了。在我们家，冰箱已经不只是备忘录，那些想要永远记住的事情跟回忆，都会被贴在冰箱上。这是专属于我们家孝顺的习惯。